塞车。你坐的是什么车？马自达。我们坐的都是 Benz， 都是 Rolls Royce。你坐马自达，你根本没有资格来参加这个会哦。回家等电话，有机会通知你。我叫周朝先，在外人眼中，我是个西装革履的成功企业家，可背地里却是个触控生死的黑帮教父。我这一生都在追逐金钱的王座，可没想到自己却在权力更迭的飓风里化成满地金箔。1990年的台湾，警黑勾结，腐朽不堪。此时我靠着松林帮话事人的身份，表面上做着电玩城的合法生意，背地里却借着赌博机器疯狂敛财，单日的流水就高达5000万。所谓是风光无限，可高额的收益就意味着巨大的风险。不出所料，没多久，警察华仔就盯上了我。全部都是赌博电话，打电话出这个管制，立刻报警。经过他缜密的侦查，电玩城的灰色交易尽收眼底。于是他立刻通知小组收集证据，准备将我绳之以法。可此时我却早已买通了最高检的法官，让他来帮我解决此事。为了对付警方，我本就焦头烂额，可这个按摩师却在我火气最大的时候，又浇上了一桶热油。先生，你有空啊，要常按摩，你身体很差哦。哟，他哪里差呀？按哪个部位会痛，哪个部位就差。此时一旁的小法官突然察觉到不对劲，赶紧出来打圆场。可这个不知好歹的家伙依然滔滔不绝。他最弱的是肾，刚才我按你的肾穴，你是不是忍的尿都快喷出来了？此话一出，小姐们瞬间哄堂大笑，但作为黑帮大哥的我，岂能被他丢了面子？于是我拿出一沓钞票给他作为感谢。这个瞎子开心的嘴角都压不住了，可殊不知他接下来却要为自己的言行买单。三宝，待在厕所，脱掉裤子，用这个使他明白什么叫严重肾亏。其实我这样做不仅是为了惩罚技师，而且顺带还敲打了一旁的法官。如果在法庭上他不照我的意思怎么